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刚才突然咳嗽。哦，那些智能飞秀，哇，整体的在往下冲啊，一边在往前走，一边往下冲啊，往下冲的速度非常快，就相当于那个直接扑下来的时候，吸到了气啊，就像那个东西，往下冲的时候就吸到气啊，吸到气啊，那个吸进的气呢，也不算是冷气，但是那个冲击力很大，是冲进去的，提示的是冲进去的一股气流，往嘴巴里啊，也就是说冲下去的速度，抽下去的速度，现在抽下去速度很快，也就是说你在你咳嗽之前，它是基本上以平的状态在飞，然后呢，那个大概几分钟之前嘛，大声左手绳子叭一拉以后，就这同一指挥的就往下冲啊，大概5分钟10分钟之前排我的时候，排我自己的时候也是在往下冲，快速往下冲啊。是那就是一个验证是吧？哎，对，印证了，互相在印证了，就是往下冲，就告诉这个信息，一告诉这个信息呢，这个咳嗽的症状就从你身上走开了。如果再有咳嗽的话，那是后面的信息了啊，同这个没关系的了啊。好，那就这样啊。